说我想你呀。他说我已经老了，今天早上起来，他说掉了颗牙，我掉了一颗牙，姥姥，咋了？您还是那么年轻。印象中当然是这他些想日起的时子，候，他还是那么年轻。我这些常日常想子，起您。我常常想起你啊，您还是那么年你还轻。是那么年轻，毕竟20年前了。长腿，他在叫啊，长腿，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听见我说话吗？听见的话回一声吧，要是听见了，喊我一声老冯。喊我一声老冯吧。如果他真的喊了，我不吓死他一半。但这是一个人思念长腿，一个好友的心境啊。我他说：“还长腿，我还要走这条路，要一直要走一直下去。走下去。”哎，这个也是他们宣传影片当听中见里我面说有话重要的吗？精神啊。有没有听见听啊？有见听见我的了，话？你回回答答我我一一声声。吧。”但回应他的是极静的山谷，还有潺潺而流的溪水。当然，老冯，不是长腿，可能早就去投胎了。